只要你装修做柜子，你去找木工，他肯定给你吹生态板好；你去找全屋定制，他肯定给你吹颗粒板好。都别听他们的啊，都是王婆卖瓜，自卖自夸。今天我就把板材这件事儿给你讲得明明白白的。那这个视频一旦发出去，肯定有很多同行要来喷我，但是实话总要有人来说吧。装修做柜子，你只要记住我给你说的这6句话，谁也坑不了你。第一，生态板就是木头块用胶拼起来，两面再贴上木片。生态板可跟生态这2个字一点关系都没有哈。生态板都是马六甲一类的速生林木做成的，它质地软，木工现场打柜子好加工好切割，不崩边，别的板呢它也整不了。你非要用生态板，你就做柜体，别做柜门啊，因为生态板做那种大的柜门，它肯定会变形。第二，颗粒板就是把木头打成碎屑加胶压起来的，优点是不易变形，性价比高，这也就是为啥很多大品牌的全屋定制都用它的原因。但是啦，普通10级颗粒板标准的智商税，承重力差，握定力不强，都拉完了，选它了就是被全屋定制的给坑了。便宜是便宜，后面有你闹心的。哪个商家会给你用环保的胶啊？做梦娶媳妇儿的吧，想得美。大品牌的颗粒板基本上呢加的都是 MDI 的胶，这个胶了甲醛释放量基本上都是 ENF 级 F4 星了，那环保这一块没啥大问题，不潮湿的可以拿它来做柜门柜体都可以。第三，密度板就是把木头打成粉末加胶压起来的，手里有钱没钱都别碰密度板啊，甲醛它称第2，没人敢称第1。你看那些吸塑门烤漆门扒了皮里头多半是密度板，贴层皮你能看见啥啦？脑袋转一转就明白了。你要做轻法式，整点造型门板啥的，你就只能选大品牌的 ENF 环保等级的，但是啦它不便宜哈。第四，合香板就是把秸秆打成碎屑加胶压出来的，名字起得香，里面一个样。北方不潮湿的，你可以用它做衣柜、餐边柜、书桌啥的，但是要认准 MDI 无醛胶的。那要是一个投影面积低于700的，纯粹是糊弄鬼了，那不假货吗？用不住那不行，不能用。第五，多层板就是把木片一层一层粘起来，跟老太太拉的千层底一样，一层粘一层的。防潮这一块了，实木多层板就是老大哥，夯爆了。厨房、阳台、卫生间、南方潮乎乎的地方，选它做柜体准没错，别的了都是瞎子点灯，白费蜡。第六，欧松板就是把大一点的木头块打成木片，定向铺装加胶压成的，整体结构扎实稳定，硬度和握定力了都远超颗粒板，稳定性也十分能打。北方不潮湿的地方随便造，做柜门柜体不变形不开裂，南方就只能用来做柜门。其实话说白了，全是碎木头加胶压出来的，就是土豆片、土豆块、土豆泥的区别，没啥稀奇的。这次全屋定制板材给你整明白了吧？不懂的评论区你再问我，我再告诉你。